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家家户户都要打扫。这几个清洁小妙招让你轻松打扫还干净。一、洗洁精加淘米水喷洒在玻璃上，1个月都不沾灰。2、拖把水里加牙膏，地板擦得比灯泡还亮。3、牙膏加白醋，清水稀释，卫生间水龙头喷一喷，抹布一擦，水垢就去除了。4、可乐加洗洁精，摇晃均匀，喷洒在厨房的油污处，轻轻一擦，立马干净如新。5、洗手池缝隙长霉发黑，碗中倒入洗洁精、消毒液和小苏打，加水稀释，搅拌溶解之后装入喷壶，喷到发霉的地方，静置5分钟，抹布一擦就干净了。6、白酒加白醋混合起来擦拭，冰箱的去污效果非常明显。7、柔顺剂加清水擦家具，1个月都不沾灰。8、卫生间有异味，碗中倒入洗衣粉、白醋、花露水，清水稀释，倒入下水道可以去除异味，消灭小飞虫。大家没记住的话，点赞、关注、收藏起来吧。